是在练车技，我们练打靶啊，备战对。亚运会，兄弟们。这样啊，我们先三个人都蹲在甲子库的那个阳台，都趴下，不要动。然后舒展开始装小机车。看左上角，看过鲨鱼直播的都知道，这不是100%胜率战队吗？能力那也是强的一批呀，这咋跟鲨鱼还当上网六了？鲨鱼直播效果层出不穷，拿宝宝巴士当小机车还是头一次见。行了吧，首长，你快开回去吧，这样我们待会有大哥，树大都哥。看不到了。Later。来来来，我靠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开回来。开回来，开开开！这他丫的打，我靠！等一下，哎，不要去舔包，不要去舔包，舒展，你这样，你先把废车开，对，开到草地上去，你再去开吉普，去把那辆吉普换回来，哦。那边还有一辆车，快快快，快去快去！A few minutes later。我靠，倒档倒档，小汽车开倒档，哈哈哈哈，到达了，哎呦！小汽车会搞倒档，可以了，舒展可以了，等你真的就凉了。哎，有两把，马上准备，哎呦！来了，准备来了，等一下，等，我操！哎，等一下。哎，我操，还能装吗？舒展，我操，这个小汽车重复再利用，后轮掉了一个，那没事，再装，很逼，更逼真了啊。